师傅呢？就是有一次在节目当中说，有个同修有观世音菩萨的佛光普照，然后让同修每天要向观世音菩萨汇报思想。请问这个汇报思想具体指的是什么呢，师傅？跟菩萨讲呀。啊。有什么心病要跟菩萨讲的呀？跪在菩萨面前讲话的呀。啊，平时同修也会讲，他每天都会重复他的愿力。嗯，对啊。要把自己苦恼也要讲给菩萨听的呀。苦恼也要讲给菩萨。菩萨是医生的话，你病人不给菩萨，不给医生讲自己的病情，医生怎么帮你治啊？哦。嗯。好。明白吗？明白了。感恩师父。嗯。